我们现在视讯线上的就是前卫生署长叶基川署长，你好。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好。署长，有民众关心啦，就是说，怎么会说回来登机之后才发现说其中3个人有发烧的情况？民众对这方面有一些疑虑，署长你怎么看？他们被隔离了大概10天左右吧。那这个疾病的叫做潜伏期有可能长达14天，所以2位发烧或3位发烧，这个应该还在正常。日本那边是说1到2%。借回来，他们也是有这些呼召嘛，所以我们跟他很像啊。246，那如果即使有3位，那也是在这个范围内嘛。那发烧就发烧没有关系啊，也还不一定是这个武汉病毒嘛。那赶快去做筛检。那如果是肺炎，赶快做治疗。那个。死亡率其实是蛮低，只有武汉它高到5%，但是除了这个叫河北吧，河北它整个加起来3%，那其他的省市大概不到1%，那国际来说也不到1%，那赶快治疗，那死亡就是说危险性其实是低啦，最好不要感染到，但是即使感染到。也不要那么担心，我们的国内的医疗水准，你应该要放心。所长，那我们政府的态度原本是希望说这些地点都不要公开。那今天有概略讲到一些区域啊，那附近的居民现在听说有些人就有点担心，像是这个本来被讲到的乌来，这个区长就说啊，结果你那个地点其实是新店呐，乌来的区长就说很担心影响到他们的观光。那你怎么看呢？是不是其实不用这么惶恐？我想考虑看看嘛，这240几个，其实真正有发烧的可能3个嘛，对不对？那这个它的传染不是空气传染，所以那个救护车在呜过去，它不会影响到你乌来嘛，不会影响到你新店，然后进去到营区。每一个人他的口水再怎么会喷，也不过2公尺，一般是1公尺嘛。那么安全来看是2公尺，2公尺以外就是100%安全，所以绝对不会搞到社区去嘛。你想都知道，社区的人拜托你们不要穷紧张，你要放心嘛，那个不会影响到你们社区还有民众，那甚至连环境的影响也很小的，不是很小，没有影响。所长，那因为之前有这个柯市长讲到了某一座山里面的某一个这个宿舍啦，那个宿舍里面大家看到的是它的隐蔽性好像没有那么强，就是有一点通风还算不错哈。那其他的听说挑选的地方可能是营区或者是办公的这一些闲置的宿舍哈。那有人担心说啊，1人1房，可是它这个太通风，还是说其实没有差？就像署长讲的，超过2公尺其实就不用担心了。对啊，我以前SARS我也被要求隔离嘛，当时隔离在公教人员训练中心，那个就在木栅的山上啊，那个外面也都看得到啊，那其实没影响嘛，我就跟你讲，我的口水喷不了那么远嘛，我顶多喷2公尺，你们不要靠近来就好，不会影响到，那边好多人啊，你知道万芳社区人很多嘛，那一点影响都没有。我们民众不需要这个瞎起哄嘛，你跟你没有关系的啊，你就一直担心，那没有必要，就完全不用惶恐了，除非你在他们的2公尺之内啊，就算2公尺之内，他们也没有真的被确诊，所以这方面可以请民众真的不要太担心。署长，那另外一个这个陈时中部长，他今天早上开记者会的时候，全国民众透过转播的时候发现啊，他的讲话真的是有气无力。后来才发现说，他其实是彻夜没有睡觉。那他也蛮感慨的，他说他整个过程里面他觉得蛮压抑的，因为一点点的状况都没有。那他感触最深的就是这247人当中，好多小朋友。那小朋友就是很天真非常的可爱那但是想到说其实他们都是我们的自己人呐，都是我们的小孩，都是我们的国人。那前一段时间都受困在对面，他在接的过程中，他感触很深呐。署长你怎么看就是包括我们现在防疫，还有包括这个工作，是不是真的是蛮辛苦的？我要跟全国
观众讲哈，拜托给这些防疫人员一些鼓励了哈。那他们真的很辛苦，我大概已经忙了20天吧，应该有。好，那陈时中他其实可以休息一下，把这些交给专业。我知道那个疾管署哈，他们除了署长、2位副署长，还有25个防疫医师嘛。那就是简单讲，就是让专业的来嘛，就是这些什么口罩啊，什么啊，那陈部长在后面支持他们就可以了。那苏贞昌啦，什么副院长啦，其实也不要乱讲话嘛，就支持他们这些，因为有很多是你讲太多造成的嘛。那就是让专业的来。那如果真的需要帮忙的时候，这时候就不是专业，那个就资源调控啦，或是资源的，比如说军队我要进去做口罩，然后我要跟那个国外厂商买口罩，这些当然不是他们专业的人可以做得到的嘛。那这个就要行政部门来支持，但是这些所有这个什么发烧啦、隔离啦什么，大家相信他们这些人都是17年前的那些手下啦，我们的这个他们身经百战，不是只有不是只有17年前的 SARS， 后来有 H1N1， 有禽流感 H5N1， 有斯卡病毒，这样一次一次熬过来都没有事。这一次我相信也会没有事，但是让他们把重心放在隔离，就是隔离中国回来的这个病人跟中国来的这个旅客了哈。那目前口罩其实不是重点啦，就是目前没有社区感染嘛。你把它，当然它也重要，但是它是第2线啦。现在第1线是赶快把这些从这个疫区跑过来的人把它盯住。那如果你跑去金巴黎就划个30万，跑就乱申报这个资料就划个什么然后叫你居家治疗你又乱跑，被检举了，那就赶快划个什么几十万的，甚至把它移送，那这样才能够赶快把它堵住。口罩是第2线啦，现在不是重点。健康人那个我完全同意，健康人现在没有需要口罩啦。所长，你刚才特别讲到，不是专业的虽然他官很大，也不见得要乱讲话。好，那大家有在想一件事情啊，毕竟我们已经连续4天没有新增的病例，而且我们基本上是有做到把病毒隔绝在境外。好，等于说来的都是这些境外的来回到台湾的这些人。其实我们的防疫目前做得相当不错，可是有些民众会觉得说，比如说这个延后开学2周。感觉就有一点会让民众的这个观感上面、认知上面会有一点失协。到底我们是控制得好，还是说状况蛮严重的？没有啦，这个就不是专业的啦，这个根本没有必要。现在这个情况下说有必要停课啦、停办什么展、停办大型活动，我是认为根本没有需要啦。那不过既然决定了，那这样多了2个礼拜，可能是为了要多2个礼拜来筹备更多的物资啊，那跟民众多说服他们现在暴露的风险有多大哈。如果是要做这些事情，那我可以理解，但是已经决定了，大家就不要再吵了，你吵只会让这些工作人员每天都在应付这个没有必要的防疫嘛，因为现在这个其实帮不了忙，现在最重要的是说抓住那些带原者或是带病的人，赶快把它隔离，这是第1线。第1线如果破功了，才有第2线、第3线的问题啦。好，谢谢署长跟我们分享这么多，署长，我们下次再见，拜拜。好，拜拜。欢迎回到新闻大白话，我们今天特别来宾是台北市议员李明贤。亚洲好，各位来宾各位电视机前的观众，大家好。刚刚有特别讲到这个安置回来，这个台湾从武汉回来的台湾人有一些地点，总共3个地点，乌来、林口跟中部地区。不过我们特别呼吁过包括前面的这个署长告诉我们说，真的不用担心啦，除非说你跟他接近
2公尺的情况，否则不会有这个情形啊。所以不要太担心哈。那这个，但是地点上现在有一些奇奇怪怪的状况，包括说这个，因为署长讲的是乌来，可是乌来的区长就说：“哎，你误导了啦，跟乌来无关啦。”那为什么会担心？因为乌来靠什么？观光。对，靠观光客，因为泡温泉啊。或者吃现在讲野味好紧张，就是吃那个烤鸡啊、野菜这一些哈。所以乌来的区长就说：“哎呀，你现在讲乌来，很多人打电话来说不敢来玩了哈。”区长周守信说，他得知这一个状况之后，他说事实上乌来根本没有检疫所，那到底在哪？听说是在新店，不是我讲的哦，是区长讲的哦。他说这样子游客就可能都不敢来了，所以他现在接到了很多当地的民众跟他讲说：“哎呀，拜托啦，拜托证明一下，要把它讲清楚。”那包括林口也是有这个状况，林口的这个他们当地人讲说，没有在林口啊，其实是正确地点是在传出来是在龟山啦，所以也希望说如果要讲，就应该要讲精准一点，避免造成他们的困扰。可是我还是要强调一件事情，我觉得也许是因为柯市长他这个人讲的那个方式会让人家觉得说啊，好像很没办法接受。可是其实没有这么严重，愿意放在我家我都可以接受啊。因为只要他做好隔离，然后超过2公尺，没有这么大的问题。我相信政府做的这一些措施哈，那各国在安置上面怎么做呢？我们来看一下下一张的截图，各国他们现在做的安置的这一些手段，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部分，像是这个是在这个约旦哈，约旦他们也是跟我们一样。在飞机上的人全副武装，那搭飞机的人是带 N95，而且是罩满的。那这一个是法国，法国的状况是比较特别一点，他们把人接回来之后，后来有高达36个人出现症状，然后其中有20个人接受病毒的检验。他检验的地点在哪？就在机棚上面。我现在要把声音拉高一点，因为刚刚有观众说我声音有点荡，是不是沙哑？那没有，我没有什么症状，所以大家不用担心。那包括印尼，他们没有任何的确诊的病例，可是他们是派包机把人接回来。那一样就是在机坪上面的人全副武装，那这个搭飞机的人下来就跟我们一样，不过他们好像是戴医疗用的口罩这样看起来，所以可能因为他们没有确诊的病例，也许他们比较没有那么担心。那原本有说到底要怎么把他们人接回来，因为有人传出来说日本人他们是高规格，可能是1个人1台救护车。200多个人就200台救护车，结果后来调查没有啦，他们也是几十辆的车分批的把他们载到安置的地点。那包括英国还有法国，其实他们都跟我们一样，就是搭游览车，搭游览车的方式。那也真的要特别提醒大家，不要去打听，也不用太在意。那如果真的你在街坊之间听到说你们家附近有这个安置所，不过我听到陈时中早上的说法，他说他们挑的地点离一般的住家其实都有很大的距离，所以民众你真的不用太担心，也不要惶恐。那民众也不要听到说什么因为早上说是乌来，结果你这个周末就本来要去吃这个野菜的，你就不敢去；你要去泡温泉的，你就不敢去了。没有这么可怕如常的生活，你怎么看这个部分？其实面对这个疫情，大家会惶恐啦，人心惶惶。特别昨天武汉的台商回来之后，很多我的选民都在问我说：“到底是要安置在哪里？”每个人都会担心可是那是一个不确定感。其实我看做民调，网络上民调大概都是8成9成的人希望公开地点，因为你公开，然后我知道隔离的状况，至少我还可以接受。你搞得神秘兮兮，然后万一我知道在我家附近，反而我会紧张啊，因为我不知道而恐慌，也有这种情况。所以我觉得这时候你必须要选择相信政府，就像耀州讲的，其实政府包括卫福部都把这一些，就说其实这些台商回来他并没有染病他并不是病患他也并不是说确诊的病例，而是他是在一个安置的场所自主隔离14天，所以他们也没有发烧，没有任何症状。我觉得相信政府说这些人做好隔离，他们也没有任何症状，那有一定的距离，我觉得大家与其安心一点，放心，不要像南韩这样去打听，然后甚至去现场抗争。我相信台湾人心是善良的啦，我们应该是比较善良一点，还有民族性应该也是比较。这样讲好像又说我们指控南韩不善良。
我们没有那个意思哦，反正大家我就将心比心啦，是都有一天会不小心。而且我后来才发现，这247个里面，高达有80几个人其实他是探亲，或者是去短暂的旅游而已，对，只有16%是台商啊。跟我想象中的有很大的落差，所以有很多人，比如说长辈过去，他其实身上是需要慢性病的药，可是他缺药，所以这些人他不得不回来啊。回来之后呢，希望大家就好好的接待他们，接受他们啊，不要有任何的歧视啊、贴标签，这样的做法都不太对。